哎呦我的妈！哎呀！假装晕倒，看小九是什么反应？有人。妈妈，门坏了！哎呦我的妈！有人。有人。啥呀？说什么无奈，说什么天安排。不是他，啊，谢谢爸爸。啊！有人。妈妈，谢谢宝宝。不客气。哎呦我的妈！可快点走吧！这咋才回来呀？还咋才回来？我今天能回来就不错了。又咋的了？来，你问他，你问他，我觉得老师根本都教不了我。你可行了，打住啊！人家老师怎么就教不了你了呢？他写的字我都认识，我写的字他一个都不认识。然后还一会儿问我那个念啥，一会儿问我这个念啥，问完了之后还给我开工资。哎呀，我的妈呀！你一个上幼儿园的，给你开什么支啊？你以为你上班呢？我咋没上班啊？我这不上个大班呢吗？我的，你笑什么笑啊？啊！我告诉你，今天我一下就在幼儿园出名了。这下好了，今天的事儿跟你一点都脱不了关系。我爸爸优秀，你当初选我爸你干啥？不是一家人，不进一家门，啥锅盖啥盖，你不知道吗？不是，你什么意思？你那意思是我不够优秀呗？啊！我要是不优秀，你当初选我干啥呀？我压根都没选你，我选的是我爹，谁没想到最后我爸选你了呀？哎呀，你这孩子，你再说一遍，这是谁？这是我，这是我老公，这是我们的孩子，那爸爸妈妈哪儿去了？这不这儿吗？哪儿呢呀？这不墓碑吗？突然提醒我，重新一个右边。一件伤心的事儿，写半天就给我写个标题呀？啊，事儿呢？人家让你记录真实事儿，记录真实事儿呢。这不真实吗？伤心的眼泪。一个左中灯。妈妈，这作业太难了，你能不能给我写个简单点儿的？那你做一个简单的自我介绍也行。我叫周雨熙，我今年5岁。没了。没了。你能不能再详细一点儿？大家好，我叫周雨熙，今年5岁1个月，3小时25分15秒。一个右边边的位置最大。哎，你知道明天啥日子不？周日啊。哎呀，不是，还有呢。还有啥呀？明天是我生日啊！那你生日你想干啥呀？我想干啥？我的生日我能干啥呀？我想要礼物呗。那你生日你想要啥礼物？我想要的礼物是长方形的，差不多有这么大，可以自拍的那种。啊，那我爸前2天就给你买了，你等着我给你瞅瞅。行。嘿，原来你早就给我买好了，你是不是想给我一个惊喜呀？给你。这是啥呀？这不就是长方形的吗？能自拍的，只不过你只能自拍，不可以拍别人啊。我要的不是这个，那是啥？我说的是手机，手机呀，败家子。那没有，可是我有嘴巴子，你知道吗？嘴巴子，你知道吗？
你先自己写啊，我出去一趟，一会儿回来啊，听见没？5分钟后，我好想逃，却逃不掉。1、2、3、4、5，上学好辛苦，一本小破书，一学一上午。后儿臣做不到呀。人之初，性本善，不写作业是好汉。我妈骂我怎么办？我和我妈对办，办不过怎么办？回头去找奥特曼，奥特曼有炸弹，炸的作业稀巴烂。零食你冲不冲？冲冲冲冲冲！玩具你冲不冲？冲冲冲冲冲！废话不多说，玩具来一波，来一波呀，来一波！哎，大河上不流，天上星星上内哇，路见不平一声吼啊，该收就收哎，整个火锅创九州哎！来，你告诉我，你创哪9州来？你咋出来了呢？来，给你看看这网上这个，你又抢啥呀？那不是专家说的吗？专家什么专家？专家就是专门坑大家的。你下回先让那专家说说，把工资涨涨，要不然买东西只能上拼多多了。我就算不是富2代，我也是个寒门，好不好？我怎么就买东西就得上拼多多呢？寒门指的是落魄的贵族，那我是庶民，行了吧？庶民指的是有房也有地，你有吗？我在古代，没有地的叫流，没有房的叫盲，所以你只能叫流氓。还嫌人拼多多蝼蚁，人家拼多多还没嫌你愚昧。没事，你洗洗睡吧，省钱。我回来了，上！你个小孩子干活。要是姥姥，我马上就要干完了。可别干了，你看拉回买啥来了？要不咱们别吃了，你忘了咱们家的规矩，什么好吃的要先留给妈妈您吃吗？不，来，你给我过来！哎，你过来，上！别笑，造孽！爸爸，你帮帮我呗。上！这要是让我妈知道了，我妈肯定又得骂我。放心吧，交给我吧。 Later。哎呦我的妈！妈妈，给你。哇塞，你这次考这么好哎呦我的妈啊！难得考这么好，走，妈带你玩泥巴去。你俩回来啦？哎呦我的天哪！你赶紧一会儿去洗洗澡去吧。这水一会儿凉一会儿热的，我挺想洗的。你都出去了，我要洗澡了。妈妈，你快点！啊，知道了，你头一次考这么好，我先发朋友圈。等一下，妈妈。妈妈，如果我犯错误了，然后我主动承认错误，你还会骂我吗？那不会呀，你主动承认就证明你很勇敢，妈妈会表扬你的。对不起，妈妈，其实我这回又没考满科，只不过是爸爸帮我给